前头外观在这儿，大家自己看啊，就这么虎啊。如果想听细聊的，还是得去韩范，因为韩范外观已经聊了。但是咱们的内饰片在这里，我给大家详细的聊一聊它的配置到底多么多么的值钱。这个，咱们还是老规矩，先聊门啊。为什么呢？就是因为其实和咱们的中国国情一样啊，不管是咱们孩子也好啊，还是父辈也好，在玩车的时候呢，或者买车的时候，一定要。哎，一定要感受一下。哎，其实我发现，其实凯迪德作为一个三吨多的车，它这个门子的厚重感远不如德国的奥迪啊、奔驰、宝马强。但是呢，可能也是因为有一些特殊原因啊。但是如果您觉得这门子不够厚、不够沉，哎，我推荐您选装啊，价值600多万的凯迪德防弹版啊。行，那废话不多，咱们言归正传。门边老规矩，你会发现，好车啊都会有什么啊？哎，座椅记忆，对吧？但是说实话啊。你这座椅记忆这个按键的这个质感，不是说我吐槽您啊，您这个是不是有点这个太国产奔驰 C 系了啊？然后剩下呢，就是你目光所及之处，还是真皮阿甘塔拉，哎，顶级的这个大理石纹啊，这个所包裹的这个一整面这个外面啊，包括你这个银色这个柱子这个锁头件啊，说实话，这个比奔驰差远了啊。然后剩下呢，就是它的音箱。其实这个车啊，在我们开的时候呢，你会有一种什么感觉？就是它的音质吧，你说不出来特别好，你又说不出来特别次。那这种音箱一般都是在 BOSS 上，因为 BOSS 这个音箱，可能大家经常会聊说什么啊，柏林之声好啊，英国之邦好啊，这个马克莱文森好啊。其实说实话 ，BOSS 的低音是最为著名的啊。可能我也不太明白为什么这个车要把低音做得这么重，可能是因为这个你后面搂着妞喝香槟啊，唱美国 West Side 的这个 Hip Hop 的时候，这个。可能那个想重低音想摇一下啊，那行，咱们废话不多说，咱还是进车里啊。首先进到车里以后呢，你会发现，哎，作为一个啊这么长的车啊，接近5.7米的车，它这个方向盘的这个尺寸呢，没有太大，也没有太小，而且整体上发现你会发现，哎，我的天哪，这个方向盘除了真皮手风线以外呢，哎，中间的昂贵的凯迪拉克，尊贵的凯迪拉克车主啊。哎，这个气囊往这边上，这个就是，跟外面的这个中网大的中网是一样的这个材质的这个，镀铬条和这个门边一样材质的这个花纹木头。但是你会发现它这里面有很多配置。首先，方向盘加热，方向盘加热这个配置，说实话，我印象中最为便宜的应该是在就是进口车里，应该是在路虎的这个发现上，发现四上有一个方向盘加热，还得是高配。完之后呢，这个巡航定速啊，防碰撞预警，哎，这个语音啊，完之后这边就是咱们大家众所周知的这个媒体互联系统。而且我给大家说一特神奇的事儿啊，就昨天啊，我在路边出了点事儿，我想开双闪，我发现哎，我找不到双闪啊，一会儿在哪儿我又给大家讲啊。完剩下呢，这边就是大灯的调节，哎，你会发现它整体的这在边框这个的质感啊，你会觉得这个车啊一般。它不太像是一个156的车，好吧？完了之后呢，这边没什么可讲，但是这个档啊，我一定要给大家聊一聊。来，给近景，大家看一下啊，这该死的苍蝇，别管它啊。这个哎，像一个小拖车这个形状，这是什么？这是拖车模式。我开启了以后，它在这个液晶显示屏上会有一个黄色的一个拖车的标志。这个呢，就是非常非常符合美国的这个民风，因为美国经常会是一辆车。要拉很多很多东西以外，所以这个凯雷德当时后面也给了预留的拖车钩位，它是可以用这个模式拖动远比它车身还要沉的东西。我觉得啊，这个只是我觉得，这个数据上他也没告诉我说凯雷德具体使用拖车模式以后它能拉多少吨的东西，但我觉得应该会很过。 OK， 那只要把这个黄色拖车键按了以后啊，这台车就开启了狂躁模式了。为什么？因为它现在开始发力了，它的低扭瞬间的低扭会增强很多很多啊，以达到能拉很沉的东西的目的啊。反正你就知道一下就行，这个东西比较偏于路虎的那种啊脱困模式，就是瞬间的低扭要增强很多，往以达到脱困的目的啊。这个就不说了，因为在国内啊咱也使不了，咱就关了。这个挡把你会发现，哎，特别像那种80年代那种美国电影式的东西，而且大家会觉得啊都已经21世纪了，对吧？这个挡把应该很竖。其实我给你拿摁一下啊，我先踩着刹车，我挂挡啊。我真的不太夸张，跟奔驰一样。奔驰什么？不不不，这叫什么样啊？拉，
这是一格，这是倒档，这是 P 档，就真的是我在跟他较劲，你知道吗？我真的是跟他较劲，感觉出来了吗？特别特别的难受。那剩下呢，咱们再聊聊里面啊。OK， 那咱们总算众望所归的聊到了内饰片啊。那首先来说，一个车的中控台代表着整体这台车啊前后排的一个配置的高低的体现。那好，那大家看一下凯迪拉克凯雷德的这个中控，你会发现它整体的这么一个造型和它整个车身的这个切割面相呼应，而且是什么？你没觉得它这整个这个中控造型特别特别像这个凯迪拉克这个整个这个 logo 的这个造型吗？就是还真是挺。设计语言也是挺美式风格，特别粗犷，但是我本人特别不喜欢这个的操作方式。为什么？是因为要不然你就物理，要不然你就纯触屏，它特别难受。你看啊，它这个是通过温度，哎，这个电容式的，电容式，大家都知道这手机这个屏幕有电容屏电阻屏啊，电容式的往上提高，哎，而且包括这边因为摁着很难受啊，我还得这么摁，摁着很难受，就实际它的反应还是很快的，但是我不太喜欢。往往呢，你会发现什么啊？座椅加热、座椅通风、座椅按摩、座椅18项横纵可调节。你会发现这台车的前排的配置已经高到了无解，而且作为美国车的这个座椅啊，它的包裹性不是很强，但是它一定坐得很舒服，哎，让你想怎么挪就怎么挪啊，这个是非常棒的。我剩下的就是我要吐槽，就是这车这天窗，这车的天窗呢？你说你小200万的车啊，你给我配一小天窗，我就感觉我在一个特别大的一个屋子里，给我开了一个巨小巨小的小门，让我看不见未来的光景啊，所以我很难很难受啊。但是哎，在您发现小配小低配天窗旁边，你会发现哎，我天哪，一个啊行政车型给我配了一个阿甘塔尔的麂皮顶啊，这个是我非常非常开心的。那其实前排聊了这么多呢，它还是有很多特别可圈可点的东西，这个要给大家聊一聊。作为一个啊这个5米7长的车身的一个大型的家伙，那大家会去想，哎，它停车一定非常非常不方便。那这个时候我们需要什么？我们需要轨道偏离预警，哎，需要什么？需要全车的360度环影，配上全车的电控雷达，这个传说中的电眼。你会发现这台车你驾驶起来还是非常的聪明，但是我还是要吐槽，就是它这个显示屏啊忒小点了，太小了，真的太小了，感觉真的是清晰度也好啊，还是这个怎么也好，不太符合这个我的预期啊。哎，对，我还得给大家吐槽一下，就我要给大家倒影一下啊。啊 AV 画质，哎，那咱们总算坐在了这个中间的我所谓的两个老板座中啊。大家肯定会说，这个还是得强调啊，这么长的车身，这个前排跟中间还有这个后面到底这个空间有多大，这老板到底坐中间好啊还是坐后面好，我这么跟你说，凯德这个车就跟我说的一样，哎，他为了让每一个乘客的体验感受都是一样的，所以它真的是把乘坐体验给平均下来了。所以在整个这个车上，我觉得就算是开车的乘坐的驾驶感受跟后排的应该没有什么太大的区别，但是我依旧还是得说一下啊，因为它要保证后排的人的平均的驾驶感受，所以它的中间这个座是不可调节的，你只能充其量是手动啊，记住是手动的，把座椅在这么一个角上，但是你会发现就算这个座椅调到这个角上的时候，你的后排的这个人的腿依旧有3到4拳的这个距离，所以说这个就跟飞机的经济舱一样，它是给你已经有一个预算的这个空间在里面，以保证你不会挤压到第三排乘客的腿。那其实在后面呢，它会有一个吸顶的 DVD 在这里和这里，它标配两个吸顶的 DVD 啊。这吸顶 DVD 呢，其实这个屏幕这么小也没有什么可以去实际的用途，反正就是一个好看为主。其实我觉得最重要的还是什么呀，当然了，这两个后排娱乐就当假的一样啊，就你不用去想了，这就跟特别老式的这个国航飞机一样啊，就不用看了，它还有这标配这个 AU 插线的，所以说你能感觉到它的配置啊，感觉给你配得很高，其实很老。其实我真正喜欢的是这个，这个后排呢它没有这个座椅通风了，但是它后排呢有3档可调节的座椅加热，完了之后呢，这边也是一个分区的空调啊，也导致非常的凉快啊。
啊，这个还有模式可以调节啊，送风啊，这个面吹风、迎面吹风、腿吹风还是不错的。其实我觉得凯越的这个车不但大，坐人多，而且它真的储物空间是真的真的的特别特别的夸张。因为它的长，所以导致第三排客户和第二排客户下车的时候显得也没有那么的老美。我还是先去后排啊，我先去后排给大家看一下，如果后排乘客往前挪怎么挪啊？所以你看啊，裤子有点大，我先坐在了第三排。我先坐在第三排 ，OK， 那我要下车了。第二排人先出去。其实要聊到后面啊，其实我还是特别特别不想不聊啊，这个后面整个这个一个竖式的啊，贯穿式的一个特别大的一个大灯组成。我跟你说，谁要给凯迪德这灯碰了啊，你这一修真的不能按片儿修，你那整个一片大灯全给修了，你知道吗？王总，你发现它整个这个切割面跟前后是呼应的，哎，整个是竖的、横的，三个面，哎，这个高位差车灯，我两个边儿，真是特别特别棒啊！就是这个感觉，我是特别喜欢。我后面这块也给你留了这个拖车的这个位置啊，这个拖车钩这块我得给大家讲一下啊。这个你一看，你感觉像是掉，其实不是，是因为啊，咱们这个本地的咱们这个上牌政策啊，迫不得已必须得加一个这个，这个我就不聊了啊。它后备箱开启呢是非常的人性化。他还考虑到这块是一个电眼，以后呢他直接是这么着抓着那个，哎，电眼门是必须的。我的天哪，杀人越货老板必备啊，真的实在是太大了。后面直接啊，反正摁了半天啊，就是这几个键全摁完了以后啊，在你座椅上没有任何卡住它这个位置的东西以后，这个是整个能铺平的，能一直平到只有前面两个座位。所以后面啊，你要装什么什么坦克炮啊、 RPG 啊、什么毒刺导弹，分分钟就给搞定，拉一箱军火没问题的啊。还有一点啊，就是这凯迪拉克特别不一样的是什么呀，就它这个美国车，你会发现它这个双闪啊，哎，不在中控上，在哪儿啊？在这儿。喝水吧，大哥，超大冰箱供你使用。冰箱你知道有多大吗？啊，你知道有多大吗？其实哎，咱们现在在路上了啊，在这个崎岖啊全是弯道的山里，它到底表现如何呢？其实说实话啊，它有一个轨道偏离预警，哎，这个我估计你们看不见，哎，嘉哥给一镜头，就是你看我现在方向盘在正常的时候呢，它会有一个绿色的标志，哎，但是我现在弯道了，哎，我现在在这儿，马上我再保持个4-5秒钟就正常，但是无所谓。你看我现在在往前啊，它这个在行驶中呢，如果过于接近的话，它会出现一个这个座椅震动，这个我估计你们感受不到，就这车它一直座椅底下就跟你们那个震动是一直在震我屁股，你知道吧，就是提醒我太近了，哎，而且这车它倒是什么呀，在这个倒车的时候它也一样，就是我一倒车我看它座椅先震一下，你因为你在换挡的时候，它座椅就在提醒你，你已经换挡了。往之后，你离那个东西越近，它震得越快。这个，哎，这确实有点意思啊，这。哎，对，反正我估计女司机应该是开不了这车了。我该开着哦，过弯了，过弯了。我其实还是怎么说呀、啊？就是这个两吨多的东西，6.2的这个排量啊，在你满载7个人拉货的时候，它依旧可以爆发。哎，很强的动力，但是说实话，这刹车实在是不敢恭维啊。但是毕竟它也是一个日常代步的一个车。其实咱们一直夸张说这个油耗多夸张，其实现在咱们的平均油耗才18个油，啊，有的时候顺势油耗能到30多个油，这很正常。毕竟这个8缸车嘛，对吧？6点多排量。我剩下的其实要是说驾驶感受的话，这车也是平平淡淡才是真吧。就说白了，就是它也是尽可能的，贴近一些人性化。我这车有一台显，但是你们这个确实不在我这个角度，你们是看不见的。这个台显其实我还是蛮喜欢的，跟我的 M5 有点异曲同工之妙。我更多的在日常驾驶中呢，它有一个轨道偏离和一个这个并线辅助。这个并线辅助配合轨道偏离的话，基本上会让你一个接近这个5.7米的这个车身呢，也能在这个车流中呢非常安全的这个擦肩而过。其实大概也就是这么一个情况了。